它这个处理挺好，你看那膜不多，上去哪一家膜全都是膜。好，有这个玩意儿，你从这就装布啊 ，OK。来，没放完呢。放完了。到第几个箱了？那这往上转，这要往后边还不行。要往后边还不行。好，你什么玩意儿？跟着点看，你这个。你这玩意儿不大，大的啊！好开了，是这个上边面来了。哎，这个可以啊。那是好看的。这个好，你放一边，等会儿我给开点手。你膜啊，都有大热。没有。